赶班车、赶路的人，9分钟赶车的人。旅客们请注意，6站台各171次列车进站了，请站在白色安全线内。带小孩的旅客请看放好自己的小孩，请不要奔跑，注意安全。旅客们请注意，6站台各171次列好自己的小孩，请不要奔跑，注意安全。旅客们请注意，6站台各1。走出生活的围困。请抓稳黑色扶手带，站在黄色钢带内，记得在扶梯上放有扶杆绳。梦夜中狂奔的人，用一腔热忱去对抗现实。早上6点钟，就在广州白云站。留一站的你我都曾是在茫茫广场有地铁，走。的人，用大好青春换来了一叠账本，忍着痛不说的，让时光愈合伤痕，认尽虚恶的剧本，也愿你善待此生。不去回首蹉跎一世半生，途中多少悲欢浮沉爱恨，掸落肩上的灰尘，走出生。地铁石潭，他们说要走很远的。努力就有可能，你我都曾是在走白云的人，用一腔热忱去对抗现实寒冷，在人海街头放任，让雨水稀释泪痕，祈祷孤独的夜深